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 Chris， 今天我要来开箱国际版的这个银石摄影机 C6CN。 大家看到在右手边这一个是国际版的，然后这个是陆版的。陆版的话就是大家在使用上会有一点麻烦，如果对台湾人而言的话，它必须要有内地的手机号码去注册一个账号才能够使用大陆版的银石摄影机。国际版的就对我们而言就没有这么麻烦了，因为我们只要用台湾的手机就可以申请账号，所以今天就来做一个国际版的 C6CN 摄影机开箱。在外观上面，其实如果大家稍微仔细看一下，陆版的跟国际版的外箱是有点不一样，哦，大小就不一样，差了一个高度，大概两公分左右。那外观上面，其他的都只是一些英文的，然后像内地的就是中文的，差异不大。那我们再看看国际版的，开。看起来是到目前为止是都一样的，因为国际版跟陆版的差异就是，国际版的就是要使用在国际版的银石 App， 那陆版呢就是用在陆版银石 App， 它两个是互不通的。比较一下，如果我们今天看一下陆版的盒子，机器的部分是一样的，哦，这个是陆版的盒子，里面有电源安装的套件，这个是国际版，但是国际版盒子为什么需要这么大？安装套件跟陆版的是一样的，这都一样，插头也一样，线。也一样，其实都一样啊，好像没什么差别。那为什么需要盒子这么大？改包装，用意是什么？不晓得，看不出来。那我们就来安装看看。现在我已经把电源给插上去了，我们的银石 C6CN 现在亮灯，因为它 WiFi 没连上嘛。那如果 WiFi 设定好的话，它就会显示的是蓝色的灯，所以现在是还没连上 WiFi。那我再示范一下我们怎么使用 App。Please use EasyBiz App for device WiFi configuration。OK， 他刚刚说叫我们用 App 去设定它的 WiFi configuration。在银石的部分，它有附这个说明书，上面就有个 QR code。我们现在来扫这个 QR code。然后安装 App， 事实上我已经安装了，但我就稍微示范一下，就是连上去，它会连到一个网页，但是有点不够 friendly， 它没有马上出现 App， 你必须要找一下，所以就是往下滑，有到一个 EZVIZ 的 App， 你就点进去，点进去呢，再往下滑，它会有 Google 的版本，也有 App 的版本，啊，我这个是 iPhone， 所以我们点 App。在 App 的画面呢，没装过的也是会出现要安装的，我这里是已经安装了，所以我就是打开就会进入到银石的这个 App。 在画面上，国际版的 App 我觉得很干净，顺便给大家看一下国内版的，因为它就有一些广告，看这有一些什么年终盛典双十二的一些广告。我现在已经有三台银石，因为我有内地手机嘛，所以其实要用的是很方便，但对台湾人而言这个就很麻烦，因为你也不会为这个去养一只号码，我是有生意上使用，当然就需要。那我们来看它就很干净，那我现在就来开始新增我的这一台国际版的银石 C6CN。 很简单啊，我忘记讲一个部分，就是大家账号自己去申请，用自己的号码电话号码就可以申请，所以其实是蛮方便的，哦，用台湾的手机号码就可以申请，或者是用 email 去申请都可以。那我这个是我有没有设定电话，印象中是没有，你看我的手机号码还未绑定，但是我用我的 email 是可以申请的，所以很简单。那我们现在就来加入新增装置来设定 WiFi。 那它要扫 QR code 码应该在下面，所以一扫就有了，哦，Device is power on， OK， next one， 显示蓝灯也没错，显示蓝灯，哦，看到吗？ OK， 显示蓝灯。那下一步，它上面显示说我们的装置、手机、路由器都必须要相距在 1.5 米以内才能够获得理想的网路连线，输入 WiFi 的密码，下一步加入，等待一下，过程中应该不难啊。有时候也会遇到困难，就是 WiFi 连不上去，因为我们现在的路由器都很先进，它 WiFi SSID 呢同时有 2.4G 又 5G， 但是像银石摄影机它就是 support 2.4G 不 support 5G， 那这时候呢它就会搞，有时候就会因为这个网路问题设定不进来。 Connecting to WiFi, please wait。 他说现在正在设定 WiFi， 所以等待一下。Connected， 已经连上了 ，WiFi connected， 他说已经连上，所以已经注册成功了，所以这样就搞定。接下来我们来看手机上面的画面，我们点到我的视讯监控这边，大家有看到我这边有两个银石云的 App， 上面有26的这个呢，就是陆版的 EZVIZ， 这个就是国际版的。我们先看一下陆版的，好了。用指纹进来，进来之后呢，大家看到我现在有三台摄影机。我自己在使用陆版的银石云，我是觉得它的画面有点复杂啦，又什么智能监测、告警这些系统，它有很多云端的一些服务。事实上，这些云端服务我都用不到，所以
觉得有点复杂，我不喜欢这样，每个人的喜好不一样。他希望你付钱嘛，希望你把影像储存在他云端的伺服器里面嘛，可是谁会想要把自己的影像传到伺服器去？这样子不是很多东西都被人家看光光吗？除非啦，你今天是公共的啦，公用的可能可以用这一块，那私人的我是不会想要做这些事情的。然后另外就是他还有这些很奇怪的广告，很烦欸。你看像这个什么双十二预售特惠，他都把这个 app 都当做他的销售通路嘛，所以不感兴趣，真的是好烦哦。然后点进去大概就大同小异的，你看一样是有这些什么增值服务，我完全不会用啊，可是他还一直出现，所以都占着版面，觉得不喜欢这个样子。你看像我喜欢用 Apple， 为什么？因为这简简单单的嘛，也不会啰里吧嗦的，很麻烦欸。接下来看一下国际版的 EZVIZ 的，点进去一样是用指纹进去，这个就是我刚刚装在我们厨房的嘛，大家看一下，简简单单的，轻轻爽爽，我就喜欢这个样子，哦，不会很复杂。好，点进来都可以看得到画面，而且 C6CN 画面我觉得很漂亮嘞。我现在是还没有装 TF 卡进去 ，SD 卡的那个小片的 SD 卡，所以没有办法插这个历史记录。它功能也蛮多的欸，它点进去，我刚刚有试着使用360度的照片，它就这样子摄影机转一圈，然后把所有的画面全部都拍下来。看，这就是它360度，我觉得这个很好玩欸。在入版我们好像没有看到这个功能，其他像这个云台的功能就是左右上下调整，这都没有问题的，这很方便的。这个我们在外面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来操控的，很方便。哇，自动追踪就是你把它按下去，它就开始启动这个自动的动作追踪，有人在动，它的摄影机就跟着对方。不过我一般我是不会启动这个功能，所以其他像什么水平倾斜就是刚刚这个，然后这个朗读应该是翻译错误吧，因为这应该是通话啦，点进去它是直接启动双向通话。你看像这个是就直接双向通话，在录版的部分的话我是必须要按通话按下去，就好像对讲机一样，我要按下去讲话对方才听得到，平常我们是没有办法双向通话的。隐私权模式就是假设今天我们在厨房那边不想要让别人看到，或者是把这段影像给录影下来，我们按下去摄影机呢画面就会自动把它盖住，它就会转到看不到画面那一端去，这就是隐私权。快照就拍照，录影应该就是录影，这蛮简单的，所以使用起来我觉得很清爽，非常的棒。另外大家看到这边有一个人像，一个人偶嘛，点进去就是人体感应器啊，看你要不要启动。一般来讲我是没有启动，因为它会一直传 message 过来，就好像今天有人经过这摄影机它就感应到了嘛，感应到了手机上就会推播。如果今天那个地方是一天到晚都有人在那边经过，那你手机就一天到晚在那边推播推播，真的很烦的，所以我都把它关起来。我这种感应的设备其实是装在别的地方，我不需要用摄影机来做这件事情。如果装在家里啦，那如果今天你是电用，那当然又是另外一回事啦。所以点进去你是可以启动，然后设定时段的，这大概就是国际版的功能，跟录版的其实差不多。你看录版它点进来，我们点这个三个点的这里，它就是有一个检测提醒，就是一样的啦，它你点进去就一样，我刚讲那个人体感应器，所以是差不多的哦。啊，像录版它多了这些云端的什么云储存啊，哦，这个用不到。那，大家现在看到这个 C3N， 因为这个是用电池的啦，所以它要多一些电池管理。那我们 C6CN 是用插电的，像我这一台就 C6CN， 点进来给大家看一下。那你看它多了这些云服务，对我来讲都没用。所以有小小的一些界面上面的不一样，那事实上功能大同小异啊，但是就像我讲的，清爽多了，不喜欢那么复杂。所以台湾版的、国际版的，我觉得我之后都会用国际版的比较好。好，再来，刚刚我们把国际版的我厨房这个摄影机装上去了嘛，我也透过我的树莓派机器把这台银石云的摄影机转到我的 HomeKit， 大家可以来看一下。我们统计一下嘛，我在录版的部分我有三个摄影机，这个是我现在在测试预备要来装门口的，这是我们吧台的，这是我们房间的和主卧的三个摄影机，现在在国际版的多了一个厨房的，所以 total 我有四个摄影机。来看一下我的 Apple 家庭，点进去总共四台摄影机，看这个是刚刚讲预备要做门铃的摄影机，我现在做测试，好，这一个，然后再来吧台的摄影机，好，可以用在 Apple， 这是我房间的，这三个都是录版的，这个是国际版的。国际版的摄影机我 也已经把它装到 HomeKit 上面了，很棒。好，分享给大家，这就是我 C6CN 开箱，哦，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
老话一句啊，最近真的都在玩这些智能东西，非常的好玩，推荐给大家。C6CN 非常棒，好，拜拜。